이거리완전난리야사람들사이는남이야함께하는매순간이 like boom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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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韩国人气团体 EXO 成员瀚宇、四月热爱师姐 Crystal 郑秀晶，两人从朋友升华到恋人，从此一举一动都成为粉丝关注焦点。小两口日前被曝光在密室唐多咖啡厅约会的监视器影像，引起粉丝一阵大骚动。而流出该画面截图的爆料者知道事情闹大后，四日开设新的推特账号，以亲笔信和录音档道歉，坦言自己很害怕。将凯和 Crystal 的约会画面流出的爆料女子在亲笔信和录音档中表示，自己也是 EXO 的粉丝，明知道不可以把偶像的私生活流出去，但却还是忍不住做了。她为此感到十分抱歉，也很后悔。他坦言早就知道照片会被流传开来，但起初觉得自己不会被抓到，所以还能怡然自得地和粉丝对呛，直到他发现粉丝准备提告，才突然害怕被肉搜出真实身份，赶紧删除了照片和推特账号。爆料女子表示，自己对于凯和 Crystal 以及双方粉丝都感到十分抱歉，也明白自己的行为错得离谱，所以愿意站出来自首。我知道再怎么道歉也没用，所以我愿意用一生来反省这个错误。不过话虽如此，依旧未能平息粉丝的怒气，还被质疑整张纸图改成这样是真心道歉吗？对此负责搜证的凯粉丝联合推特账号则表示，已经和当事人见过面，也提出了道歉信的要求，目前还在跟律师商量接下来的处置。